椰子男孩现在都没有上网课啊，他觉得买椰子挣钱就好了。我们去看孤儿院怎么样吗？大家好，我是马努，印度人。今天我们又要去孤儿院看一下，我就现在知道而已，就是那边有35个孩子，看一下怎么样呢？走，今天我就带车度，车度。大家好，还有我弟弟。好久不见了。17个18个小孩得病了，但是这一次第二波的时候两个小孩子，还有17个小孩子得病，他们好了，小孩子好了，那个两个照顾的那个老师就没了，命没了。他们开了，他们11个照顾的那些人，11个人在这边照顾他们，不过政府没有给他们钱，因为是还没有满3岁。这些水果这些我们买来给他们的，这是我弟弟买，因为我是第一次来这边嘛。他们是害羞才不看这边。早上6点半到8点，他们是早上起来，一家6点半到10点半，他们是早餐，10点半到12点，学习，还有12点半到1点看电视，1点到2点，这个什么，中午餐吧，还有2点到3点休息，3点到4点又吃小吃，4点到5点。又是读书，5点半到7点玩，7点到7点半拜拜，7点半到8点半又晚餐，8点半到9点看电视睡觉。谁把拿的？谁啊？我的。那个 superhero， 还有这个是 Ganesha， 这个是 Ben 10。小孩子里面，女的是不一样的孤儿院，男的是不一样的，不可以住在一起。这是政府规定，他的名字叫 Nadis， 他的爸爸呢，让他坐在那个火车里面就走了，他都找不到他的爸爸。这些人找到他以后，带他来这里，让他上火。我说，你多少个儿子了？1年半了，他现在，1岁2年半在这里。这个呢，已经有8年了在这里。之前是，他2岁到5岁的时候是另外一个地方，现在他已经5岁以后嘛，就是可以来
因为在这个地方就是六岁开始，六年的小孩子来这里到十八岁。哦，那个你的说过几天他可以带我们去一个你学校，就是这种的孤儿的学校，那边有两个月的小孩，他的爸爸妈妈丢他在那边，他在那边他们照顾他的 scientist 吧，那个他是做 scientist 的，okay？Scientist 就是那个汽飞机那个里面，那个什么叫 space 里面的那种的人。我读干嘛那个？啊？阿比，长大你吗？读？叫弟弟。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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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们的你这是什么 wish？ 他们说要去一个好一点的 restaurant 去吃饭就好了。我说好，我带你们去了。我下一次我带他们去。这边的这个床上，就是每一个地方要睡一个小孩。这边四个小孩睡，一二三四，加不就说对那个啊？那每个床有一个小孩，还可以的。这里有四个，这里也有四个。और फिर वॉशरूम और ये बाथरूम वहाँ सब अलग है, एक रूम के लिए एक है। तो फिर जैसे सी चाव तो ठीक है, हम इस तरह ही चल सकते हैं। जो这个这边是两个小孩子，还有这边也有厕所，这样还可以干净，也没有什么问题，没有臭味，很好，很好，情况是好。还有洗衣机可以洗衣服，washing machine में कपड़े धोने के लिए। 这边他们的餐厅。ये मतलब这边吃饭的，我在看看。哦，kitchen，kitchen 部还是什么？这边呢，小孩子自己洗碗的，还有这边来喝水的，就是这样的。还有厨房是后面，就是。这个电视已经坏掉了，小孩子说没有电视，如果可以的话，给我们一个电视就好了，我们可以看好一点的屏幕了。这个屏幕坏了，这个是他们看电视的地方。哦，这边是 garden。这个是 sports， 很好哎。再加一来，再看到这个。加个大概一个小孩子100块卢比每天吃饭的钱了，那这个我给他钱大概有一个月了吧，应该一个月的钱。他们收了钱还要给一个收戏那个 flip 嘛。我看他收了多少钱，这不是骗人的，还不是随便的。每个小孩子生活费一天就是要100块卢比，100块里面他们住的、吃的，还有一些小吃的都有。吃里面呢就饼啊、菜啊，那边全是素的，不吃肉的。还有那些很多小孩子的故事都不一样，我看到听到就是一个小孩子想哭了那种的。他的爸爸呢丢他在一个火车站里面嘛，火车里面丢完了，那个小孩子找不到他的爸爸，找了找去就找不到。那这些人，这孤儿院的人找到这个小孩以后就来到这里。不过呢，这些孤儿院的人找到什么小孩子还是报名给政府那边，政府帮忙，如果找得到他的爸爸妈妈就最好，如果没有他们还是一直都给他们在那边生活。这些小孩子的故事是很惨的，不过那边看起来那些孩子开开心心啊，健康啊，还有他们要那个电视嘛。早知道我不给那个臭猪设计那些电视嘛，直接丢给他们就好了。真的，他们小孩子还感谢我，我很感动，真的很感动的，也开心。我坐在那边真的是都忘记了，就是跟他们想玩啊、说话。不过那些第一次见面嘛，他们就害羞不跟我说话。Otherwise， 他们都说这些小孩子都很调皮啊，都说话啊。我看起来这个孤儿院也是珍贵的啊，没有就是乱的那种的嘛。还有那边的小孩子说，他们要出去外面餐厅里面吃饭，因为他们没有去过。有一个小孩子去过，他说他去过，不过好久了都忘记了。还有就是有一个小孩子说，迪瓦里的时候，就是我们过年的时候，给我们这个礼物 gift。就是带我们去，我说你我不用给你们 gift， 我直接带你们去吧。迪瓦利之前搞不好两次带你们去，一次带你们去，你们不用担心。他们
还有呢，如果带这些小孩子出去外面，前一天提前一天要告诉政府那边通知他们，才可以和 permission 可以出去外面，都哪一个地方都可以带他们去的，不过要政府那边有那个 permission。 有两个小孩子就告诉我他们要去好一点的学校，要读书好一点嘛。我跟他们说我没有这么大的能力嘛，就是一辈子都可以照顾你，不过我想想办法找我的几个朋友吧，因为是他们也是，因为是他们花的那些钱都别人的老婆身上泡妞啊喝酒这些，那些没有用的嘛，他们花了这个小孩子身上那些钱，这些小孩子是我们印度的未来的啊，应该在这边花钱做好用。印度王思聪是第一个，带他们去给他们一些故事嘛，他们也感动了，肯定会啊，浪费那么多钱泡妞，真的是直接去那边给这些小孩多开心多好玩，还有未来。今天就说到这啊，拜拜拜拜，我是 Vicky。